近日，宅男女神苍井空做客某节目，自曝喜欢王宝强类型的男生，并分享了自己的感情观。节目现场，苍井空表示比较喜欢会搞笑的男生，就像王宝强，不喜欢甚至最讨厌冷漠美男。对于感情观，他则展现出女汉子的一面，说并不在意男友的异性朋友过多，如果人和前任有联系，只要不让自己知道就好了。在他看来，给彼此足够空间是保持恋情稳定的关键所在。